高小浪上学记，神奇的宝盆。程圆圆，快住手！我只是想把牛奶倒在盆里喝，怎么会这样？这是一个可以无限复制的宝盆，只要把东西放进去，就会疯狂复制。这么神奇，那我以后就有吃不完的零食了。你还是先把牛奶解决了吧。我终于抢到最后一条限量款裙子了。一条怎么够？我还能让你得到更多裙子。可是这么多裙子，我一个人也穿不过来呀。这还不简单。都太弱了，只要我把自己的零花钱放进去，就能成为全班最有钱的人。哎呀，我怎么就没想到呢？差点忘了，这周的零花钱好像早就被我花光了。这题我会，零不管乘以多少还是等于零。好小浪。不好，这么多作业我怎么写得完啊？可以把自己复制出来，每人写一本。对呀，这一下就不怕作业写不完了。可是这上面的题我们都不会呀。强迫症。谁这么没有公德心，把垃圾桶放在这里。今天轮到我值日，把垃圾桶放在中间，整个教室才会对称。也太离谱，你怎么不干脆要求每个人也对称？有道理啊。哈小浪对称。我小木对称。我鱼儿对称。这强迫症也太严重了吧。毛短短围巾不对称，进入强制修复模式。你不要过来啊。别慌，我来帮你。毛暖暖对称。我要喘不过气了。汪小吃毫毛不对称，进入强制修复模式。这下没问题了。不好，我身上的图案也不对称。最危险的人应该是我吧，连颜色都不对称，谁来救救我呀？汪小石把白色的毛拔下来，盖住麦小畅身上的黑色，这招叫做一箭双雕。麦小畅眼睛不对称，进入强制修复模式。不好意思，一根都没有。不能变白，那就变黑。看，有飞机。血小黑牙齿不对称，进入强制修复模式。还好我早有准备。这也可以。侦探游戏。四大凶手。侦探游戏还有最后三分钟结束，能抓到我们算你赢。考我的侦查能力，你可算是踢到铁板。怎么有块云是白色的？就这点难度，杨白白出局。算你运气好，下一个可就没那么容易了。是吗？我已经找到第二个凶手的线索了。根据每个人的身高和腿长分析，能够留下这个53.1415926厘米脚印的人，只有腿最长的麦小畅。不好，麦小畅，别躲了，我都看见你了。想惹我？哼，我才不出去呢。我不干净了。别慌，给你洗个澡而已。麦小畅出局。只剩下最后一分钟了，还有我和薛小黑没找到呢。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，哈小浪绝对想不到我就在他身后。这水怎么越来越小了？不好，要暴露。你当我傻吗？谢小黑出局。别高兴得太早，还有我呢。十九，从你开始，屏幕上的摄像头就被我破坏了，
而你却能一直看见我，所以真相只有一个，屏幕里的你就是本体。半夜探险。最近学校晚上老是有奇怪的声音，是时候让我们侦探小队出马了。听，声音好像是从厕所里传出来的。我听说半夜千万不要一个人上厕所，不然容易遇到怪物。好可怕。哼，装神弄鬼，先踹我一踹。楚小刀，怎么是你？那个，我睡觉前突然想起厕所有个地方不干净，越想越睡不着，所以才连夜跑回来把它刷干净。这下舒服了，拜拜。别太离谱，谁会大半夜刷厕所啊？喂，等一下，教室里好像有奇怪的声音。这个声音怎么越听越想睡觉？完全听不懂啊！难道是外星人为了对付我们研发的精神武器？你想多了，这只是英语听力。难怪我听不懂。不对，我小木，你怎么在这里？我过来悄悄学习，希望下次考试能超过柯小平，成为第一名。这也可以。老师的办公室，终于找到你了，侦探小队，行动！前后包抄，简单粗暴才是我的风格，阳奉新春。你已经被包围了。杰西卡老师，怎么是你？还不是因为你作业一道题都没做对，才让我从白天改到半夜。老师对不起。超级体育课。以前的体育课太小儿科了，为了让你们变得更强，接下来的体育测试加大难度。奇怪办法，过来吧。哼，这可不是简单的跳远测试，还要考验躲避障碍的灵活性。我的字典里没有躲避两个字，简单粗暴才是我的风格。真是个狠人呐！障碍升级。别太离谱，路都挡住了还怎么跳远？摇跑新装，不愧是我带出来的学生，居然这么强。七七引体向上，对我来说不在话下。别高兴得太早，这可是宇宙体育局精心研发的无限挑战单杠，你能跳上去再说吧。哼，小菜一碟，飞身术。没想到你居然是隐藏的体育高高高高高手。怎么回事？这可是我特意从宇宙体育局批发回来的超强友谊牌足球。原来是足球和脚的超强友谊啊，不过这可难不倒我。小小足球拿下。居然是传说中的人球合一，天才呀。怎么样，我们已经够强了吧？我们已经强大到可以和宇宙接轨了。最害怕的东西。同学们，你们最害怕什么呢？老师，你现在的样子就很让人害怕。抱歉，这节课来教大家克服恐惧。克服恐惧，逃避可耻但有用。我害怕老师，所以先回家了，拜拜。老师，我这么可爱，怎么能害怕呢？我晚上睡觉时特别怕黑，所以我要白天睡觉。怕黑就把这个拿回家铺床头上，谁让你大白天在课堂上睡觉的？我最害怕打雷了。打雷？只要转移注意力就不会害怕。我懂了。麦小畅早上没刷牙，可小心头上的天线可以拆下来。可是伊丽老师也是个坏人，是太阳人。音乐不是放八卦啊，喂！哈小浪，你居然又没写作业！老师，你听我解释，因为我最害怕的东西就是作业，一靠近它我就头晕脑胀，四肢无力。是吗？克服恐惧的最好方法就是面对恐惧，把这些作业全写完，你就不会再害怕了。